欢迎万美玲委员，欢迎翁崇君翁委员，欢迎孔文吉孔委员，欢迎鲁明哲卢委员陆续到场。谢谢，我们可以再站开一点啊，大家可以再站稍微开一点。对，这样子我们等一下就空间上面就站得下，各位，谢谢谢谢。我们在面对舞台左手边这边还有一节的空间啊，我们欢迎王金平王院长到场，以及国民党主席江启臣江主席、李乾隆秘书长到场，热烈欢迎。李梅珍到场，李梅珍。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大家，我谢谢我们整个国民党立法院党团的委员，从来自全台湾各地的选区，跟我们王金平院长、江启臣主席一起齐聚高雄，力挺高雄，力挺三号李梅珍，谢谢。好，我们请李梅珍动算。李梅珍动算，梅珍梅珍，李梅珍动算动算，李梅珍，谢谢谢谢谢谢，我们请前面的贵宾请坐下。好，现在我们的记者会呢，马上就正式开始。感谢各位媒体朋友，感谢我们国民党立法院党团全体的成员，以及我们在第三排的高雄市议会的议员同志。全体今天来到高雄，力挺梅珍，力挺高雄。那么，首先我们是不是先请我们代表国民党团的总召林维洲林总召来给大家说话打气？好，谢谢。他是要站起来还是坐下来？坐下来，我怕感冒后面啊。哇，我们今天来到高雄啊，来跟梅珍三号的梅珍加油打气啊！我们国民党党团可以说哈，倾巢而出了啊，几乎都到了啊，全员到齐来高雄开党团大会。那跟我们的江启臣江主席、王院长啊，我们的老长官，大家一起团结在一起，一起来打这一场。非常辛苦的选战啊，但是我们会全力以赴。那高雄需要改变啊，那民进党执政也这么久啊，我们希望啊，这一次的选举啊，真正能够改变高雄，解决高雄很多的问题啊。虽然辛苦啦，啊，好像是那个蚂蚁对大象的打仗。很辛苦，不过每一张票都是监督的力量，我们要全力以赴。三号梅珍加油，谢谢，谢谢，谢谢我们林维洲林总召给我们的加油打气。接下来我们也请我们党团书记长，我们帅气的蒋万安，万安给我们来给大家说话打气。好，谢谢哈，我们包括江主席、王院长。李秘书长，还有刚出炉的曾议长，还有总召，还有现场所有媒体朋友，我想今天我们党团决定下来帮梅珍加油打气，最主要就是在这么艰困的选战，我们越要展现我们党团结的气势。国民党就是越艰困，我们越团结。这一场选战，总召刚说蚂蚁对大象，但是我们发挥蚂蚁雄兵的精神，我们绝对坚持到最后一刻。尤其我在梅珍的身上看到的是勇气、坚强、韧性。我们国民党团全力支持，也让梅珍最强的后盾。等一下，我们每一位委员也都会到各自分配的区域，
来参与后援会成立的活动，我们会发挥这样的精神，全力相挺。所以也希望未来梅珍可以帮高雄市做更多的事情，解决更多的问题。我们大家一起加油，谢谢。好，谢谢我们万安委员。接下来我们邀请我们当然现在高雄市议会的大家长哈，也是我们7月31号萧威新出炉展现国民党团结的新任议长曾丽燕曾议长。好，谢谢我们的候选人梅珍，我们的王院长，我们的党主席，还有来自我们立法院的党团哈，维州。对，还有我们的万安，帅哥，还有各位委员、各位议员同事，各位媒体，各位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好。今天呢、啊，大家都可以看到哈，我们不管立委，不管我们议员啊，我们大家团结在一起，要为民生的选战啊，我们一起。团结在一起，为梅珍来努力来加油。那丽燕啊，也要带着我们国民党31位在38个选区里面的议员啊，我们要团结在一起，为我们的梅珍啊来做路战的一个努力。我想每个议员啊，在区域里面啊，都有非常非常多的选票哈。那我们的民生啊，带领着很多很多的我们这一些年轻人啊，来打空战哈、哦。那我们一定有赢的机会，我们也一定要赢。大家有没有这个共识？有。好，我们会陪民生哦，加油，一起来加油。好，一起加油。那告诉各位哦，我们其他的议员，因为今天等一下我们所有的。立委啊会到各个选区去哦，那其他的议员他们有的不方便来，就是等着哈、哦、我们的立委啊到选区去哦，所以我们是团结的哈、哦，跟各位讲团结的为民生的市长选举，我们要努力，我们要加油，谢谢。谢谢，感谢我们曾丽燕曾议长哈、哦，有很多的议员现在是在选区 stand by 等待我们立委的到来哈、哦。准备好了当地的特色美食，所以在当地等这个好吃的东西哈。那么接下来我们当然欢迎我们这一次已经大家从在高雄看到哈，非常努力在我们高雄浮选的国民党江启臣江主席。好，谢谢我们的候选人李梅珍，还有我们竞选总部的荣誉主委王金平院长。我们党团的总召书记长，各位党团最辛苦的委员，还有刚出炉的曾议长，以及本党这次非常辛苦的我们李秘书长，各位媒体朋友，还有就刚刚看到好多我们的市议员哈，大家早安，大家好。好，看到我们党团的战力，除了在立法院，我们今天把战力拉到高雄来，对不对？对。为的就是高雄。高雄这一场市长的补选绝对不是只有李梅珍一个人的选战，为什么？因为我们面对的竞争对手是一个国家队，但是我们不畏惧，因为我们有人民当后盾。我们面对的对手是一个选输了还要不断的投票，他说要投好几次，要投到赢为止啊。所以面对这样一个对手，我们就是团结一致。所以这一场选战不是只有为李梅珍，也不是只有为高雄，其实也是为台湾的民主。更重要的是，我们争取的是为广大高雄市民服务的机会。我们也借由这样子的竞选过程，希望大家能够看到什么样的团队是真正能够为高雄带来幸福的，对不对？对。三号的李梅珍，他年轻，他勇敢，他坚持，他务实，所以我相信我们高雄的女儿李梅珍
绝对不会让高雄乡亲失望。所以8月15号这一场选战，这是目前全台湾唯一我们的乡亲、我们的市民、我们的人民可以用选票来表达你声音的机会。如果你认为现在的执政党是一党独大，如果你认为现在的行政院、现在的小英政府没有真正能够关心人民，没有办法真正来服务人民的话，拜托大家8月15号踊跃出来投票，表达你的声音。这也是为什么今天我们立法院所有党团的成员一致一起来到高雄，为我们高雄市民来发声，也希望争取高雄市民给我们服务的机会，给我们建设的机会，好吧？好，三号李德珍，加油！谢谢张启臣张主席。那么接下来呢，要给我们加油打气的哈、哦，是我们尤其是国民党以前也是党团，甚至是南台湾的大家党哦，就是我们的荣誉主委王金平王主委，他在成立大会的时候曾经勉励我们的梅珍哦，拢免惊，向前行哦。大家看到我们的这个 T 恤，大家穿 Keep Going 就是向前行的意思。现在我们就热烈欢迎全向前行的荣誉主委王金平王主委。主席总召哈，我们西市长，梅尊，还有我们市长以及刚出炉的议长李燕小姐，还有各位议员同志，各位我们委员的老陪人，还有各位媒体朋友，今天呢大家都非常高兴，那这个齐聚一室就是要为梅尊这个新的加油跟新的打气。大家也都知道，选举到今天呢，大概是剩下十几天就要投票。那么梅尊从选举到现在，我感觉上应该是他的声量已经跟最主要的对手已经差不多并驾齐驱。那么呢，我们怎样好好的利用这股声量啊，发挥出来，让我们的选民了解到什么样的一个这个梅尊。让大家对他产生信心，对他加油支持。那我们大家敬重的李前总统，刚刚在几天前宣誓。那么呢，他在世的时候，大家都知道他是台湾民主的宣誓者，也是民主的这个创办者。那今天呢，我们回顾起他当时一再强调。说台湾的民主要稳健的前进的话，一定希望两党能够互相制衡，不能一党独大，所以不能一党独大，现在也成为各位我们要帮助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这个诉求。那么让人民了解到，今天整个大环境，国民党已经处于相当的劣势，而呢。这个比较强势的一个政党，现在不但一党独大，而且呢，看起来这样再发展下去，对国家、对高雄市都是不利的。所以希望我们的所有选民体认到这样一个情势的一个状况，让大家反而都更加来支持栽培这个梅尊。那梅尊他当然身为议员，他也知道。过去一年多，国民党执政的时候呢，这里有相当多的一个建树，已经建筑于我们的市民，所以呢，希望今天从这里出发到38个选区去我们的议员们能够将你们所知呢，告诉我们的选民，还有告诉我们今天专程前来配合支援的这个立法委员。让他们知道很多事情是国民党做到的，民进党不见得他们就能够做到。那比如说我们这个所谓治水的问题，过去有没有感觉到如果今年下这么大的雨呢，那不晓得要淹
天淹多大的面积，造成多大的一个损失了。那今年已经很下得很大，那是因为这个韩政府的时代呢，都已经处理的很好，清水沟那我河它的治理呢做得很好，所以今年呢雨尽管下大，马上都消退，我们这个都没可以马上感受到的。其实呢，今天天气这么炎热，本来正常的话，可能不晓得跟合作要发生多少案子，今年一个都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们水沟清得很好，所有蚊虫都是等于没有办法在那边滋长。像这些呢，那边都是很容易感受得到的。希望大家好好的发挥，告诉我们的这个市民，那里我们党究竟做了很多年轻人们过去做不到的事。所以希望大家继续给我们的候选人来参政。那么民主呢，他的政见会有很多的陆续的会发展出来，这对高雄市的发展有绝对的关键，这个帮助关键的力量。所以希望大家给机会给民主，那里希望这次辛苦我们全民大家用智慧来选择我们这个新的市场，那你要让高雄市得以继续繁荣发展，我想这个非常重要。希望梅村能够当选，带领大家来让高雄市成为国际化的一个大都市，让我们市民呢享有美好幸福的生活。我们条件优越的很多，不利的条件也很多，就是整个高雄市来讲。不利的条件主要去改善它，有利的条件主要来运用它，来加强它。我想呢，这个都要让我们的人民、我们的市民多少都了解。在这里呢，期待今天就是新的一个翻转的时刻，梅村的声势从今天开始又有新的一个成长。那希望在8月10日，我们大家一起同在这里。来庆祝他的诞生，大家说好不好？好，拜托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啊，谢谢谢谢我们王金平王董事主委。那么接下来就是到我们的丫头了哈，在这场选战里无比的勇气跟毅力，承担了许多的挑战，仍然坚定不移的努力为高雄打拼的3号李梅珍，李梅珍市长候选人。
立委挺高雄，各位要讲，各位请各位讲，李雷真加油，立委挺高雄，李雷真加油，好，所以市长头三号，幸福来报道，立委挺高雄，李雷真加油，好，来请各位大家跟我一起喊哦，好，一二三，市长头三号，幸福来报道，立委挺高雄，李雷真加油。简单的活动说明哈，我们今天我们所有国民党的立法委员在高雄一起支持雷真，等一下呢我们会从总部出发到各选区成立这个团结大会，那么每一个选区的场次都一定会有立法委员跟当地的议员到现场啊，展现我们国民党团结的气势，那么等一下中午的时候呢，委员跟议员们会享用当地的特色美食哈，并且会在各位的脸书打卡，所以呢等一下呢想知道委员们在哪里看他们的脸书就对了好，那么呢同时也会担任呢梅珍的分身扫街拜票好，那么我们的梅珍市长候选人也会呢加入团结造势的行列，这是我们呢对今天这个活动简单的说明，这真的是一个过去前所未有的一个崭新的活动好，也展现我们的创意跟活力，那么接下来我们会开放一点点的时间呢让我们的媒体朋友呢如果有问题的话来提问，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大概开放三个问题左右好不好，那请问有哪位媒体朋友现在有问题想要提问，好，我们三立的伊莎，伊莎请，先请主席。啊，请主席。其实这个是见仁见智，那因为时间非常短，所以有时候在那个题目上，我有端出我的证件，可是我看其他候选人却没有端出他们实际的证件，所以我觉得我有端出证件，请大家留动在我的证件上。好，那我们请江启臣江主席。梅珍的分数，总体分数绝对是8月15号。由全体的高雄市民来给他打分数，所以我们今天来帮他加油打气，来争取市民对他的支持，所以分数就留给市民来打。那昨天我们看到梅珍，他非常完整、务实、踏实，提出他对高雄市的市政的愿景，请大家可以再回去看一下昨天他的政见的发表。当然，在未来几天。他会有机会的话哈，也会找机会把他昨天所阐述的这一些市政的愿景，再详加跟所有的市民来做说明。后续我想在接下来的两个礼拜的时间，只要有机会，他就会跟大家来交代他对未来整个高雄市政的愿景。我昨天有特别听，我觉得他勾勒出来一些。过去所没有提到的市政愿景啊，比如说用水的问题啦，产业发展的问题啦，甚至是影视影音这种文创产业的发展啦，反倒是我没有听到其他两个候选人有提出什么样创新啊，或者是比以前更不一样的市政愿景，我想这是昨天我看完的一个个人感受，谢谢。好，谢谢，那我们第二题是请 TVBS 采薇。国民党绝对不能够接受有任何的国会议员、任何的从政人士收贿的事情。好，所以针对现在正在调查的这个司法案件，我们支持司法单位依法查办，勿枉勿纵。那站在政党的立场、国民党的立场，我刚刚讲。我们不能接受，所以我们也会采取高道德的标准自我要求，只要
我们涉案的同志如果这个司法单位他针对这个生涯境界这个部分批准的话，我们就会请好机会召开会议，然后至少是停权的处分。好，谢谢张选江委员。我们刚刚就是这边最后一题的话是，那是您说您是。